看这个医疗疏失，这是一位外国老先生，最近呢他到三重县立的这个医院去急诊，而当时他指控这个医生装喉管鼻管时没有发现他装假牙，最后假牙掉到了食道里，他痛了三天，但医生不以为意，到了第四天他的太太要求照 X 光片才发现这个惊人的事实。那么今天他出面控诉医院草菅人命，但是院方说一切按照正常程序处理。用着沙哑的声音卖力跟我们说话，汤姆秀出自己的 X 光片，说自己的声音会变成这样，就是因为假牙竟然卡在食道里。仔细看看，真的很夸张，假牙的银色钩子还看得一清二楚。现在拿着假牙比着喉咙，想到都会怕。汤姆说会变成这样，都是因为三重县立医院医生护士的疏忽，急救时竟然没有检查假牙掉落在食道里，痛到第四天，还是自己的太太要求照 X 光，医生才发现。那边很缺德，连问都没有，四天都没有写报告说有问，哎，医生也整个脸拉下来，哇，等啊都爱等呢，哎，害人无命，这踢啊，你个甭管，你自己摸我。更恐怖的不只是假牙的钩子，脆弱的食道卡的这两颗牙齿长的假牙更是硬得不得了，长度就5公分。会发生这么离谱的情况，时间推回19号，当时汤姆因为哮喘发作被送进急诊室，全身都插满了鼻管、喉管，麻醉退了后，汤姆说当下觉得胸口很痛，不过医生却说是插喉管的问题，没想到第二天鼻管就出现血丝，医生还不以为意。到第四天，太太坚持要照 X 光，这才发现假牙掉落在食道里，期间自己根本不能说话，只能用笔来跟医疗人员做沟通，写着自己胸口有压迫感，院方还不以为意，让汤姆觉得很无奈。都没有表明，您表明说，说对不起，我们错失还是什么？不过现在院方表示，当时所有情形都按照程序处理。我们护士有在问，那时候他太太已经到了，我们问他太太有没有装假牙，那么他太太是回答说是装固定的假牙。双方现在各说各话，不过现在看看 X 光片，汤姆说只看到假牙还是觉得很害怕。中天新闻综合报道。